大家好，欢迎来到爱元神频道。如果你热爱元神，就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因为我们将为你带来最新最全的攻略和资讯。记得要点击订阅按钮哦。A few moments later， 下面我们还是来到这个柠檬山左下方这个传送点。来姐，在我们面前这有个香炉，过来跟这个香炉对话一下。对话之后，在我们旁边这里有个风场，我们跟着这个风场飞上来，然后看着我们北方向，飞到高处这有个平台，来到这个平台这里。我们落到这个平台这里，然后面前就会出来几个这个一个大香炉和一个小熊在这移动的，只有中间这个香炉是有这个能量的，就是被点着的。我们感觉三点成一条直线了，我们又把它拉过来，点燃这个小香炉，然后再看其他的，其他也是一样啊。你感觉三点成一条直线了，你就发送一下你的身上的能量，你再把它拉回来，全部点亮，跟它下来拿到这宝箱。然后这宝箱之后再转到我们小地狱右上方东北方向，来到这个平台这里。来到这平台这里，我还是往我们小地狱右上方东北方向，得跳起来往下方看啊。在我们下方这里有这个水晶矿，这个楼梯这里，这里我们靠近这个水晶矿这里，这里周围这里往下面走啊，顺楼梯往下面走，走到一半这里，这里就出来几个岩石 M， 把这岩石 M 清理一下，会有一个宝箱。清理完之后拿到宝箱，在我们小地狱上面北方向可以看到前面这里有一缕烟的，我们来到这缕烟这。这里是有几只山羊，它围着一个这个木箱子，我们来木箱子这里调查一下，这里可以获得一个盐，然后在我们身后这里有口锅，放下去把这个盐放下去，然后再调查一下就会出来几个小怪，我们来清理一下，清理完之后拿到宝箱，拿宝箱再撞到我们小地图的右边东方向，抬头往这个空中看，然后稍微往前走一点，然后空中这里有一个锦鲤，我们这里飞上去，然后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这个左上方西北方向，这有个风屏障啊，我们往高处这里飞高一点，然后飞到这个风屏障的内部来捡到这个宝箱，捡到这宝箱，在我们小地图右上方东北方向跳起来，在下方这有个亭子，我们走到这个亭子的内部，来到亭子的内部这里然后往我们这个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方看啊，这里就有三个风史莱姆，这个风史莱姆是要站在这个亭子才可以看得到的、啊、这有三开这移动，我们把这个打破啊，你不要走出这个亭子，走出个亭子它就会重新刷新的。我们来拿宝箱，然后这宝箱桌啊转到我们小地狱右上方东北方向，来到前面那个桥头这，来到桥头这里，我们转到还是我们小地图右边东方向，在我们这个桥的下方啊，这里有一个还有一个桥，我们跳起来往下面这个桥头这里走过来，在下方这个桥头这里就有一个这宝箱，来宝箱之后我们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上方西北方向，可以看到对面这个树上啊，这个弯的这个树这里有个这个苍灵晶，我过来捡到这个苍灵晶，捡到之后在我们脚下，就是我们小地图右下方东南方向这里，下面这里有个莲花的解密，我们来到下面这，再把这个大莲花捡起来，放到我们的脚下这四个小莲花的这个中间，然后在我们左手边这里有个电梯，我们来到这个电梯这，这里我们坐这个电梯上去啊，我们踢一下这个电梯，还会带我们到上面，这上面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小莲花。在上方这里，我们来到这个小莲花这，然后回头看着我们脚下这个大莲花，我们把这个大莲花召唤上来，自己拉上它，拉它上来，这就解开这宝箱了。我们来拿到这宝箱，拿到宝箱之后再转到我们这个小地图的这个左边的西方向，从这个瀑布这里下来，下来之后这里做完任务，这里是有个这个山洞的，我们往这个山洞贴着我们左手边的墙。这一路往前走，一直贴着左手边的墙走啊，一路走过来，这里就有一个这个帐篷，这帐篷这有个可以直接开启的普通宝箱，拿宝箱之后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这个右下方东南方向啊，往前面那个水路这边跑过来，顺着这个水路一路往上，在这个乌龟这里，它左右两边都有这个压力板，我们都压一下，左右两边都压一下，就有一个宝箱出来。
我来跟着宝剑指引去拿到这宝箱。接下来我们来到这个柠檬山上面这个传送点，这里记得带上这个安博啊，来到这里转到我们小剧右边东方向，这里往前面走一点，这里往下面看，下面这有个这个奇妙水珠，我们拉过来，拉过来之后再转到我们北方向，稍微抬头，等一下前面这有个这个火元素方贝，我们飞高一点，不然不够距离飞不过去啊。来这里，我们先捡到这个火元素方贝，先把它点亮一下。点亮之后，我们旁边这里有一个这个苍灵里啊，我们捡到这个苍灵里，要立刻抬头往我们西南方向抬头。捡到之后，立刻抬头往西南方向，也就可以拉上来了。这上面这里有个水珠，然后在我们前方西方向这里，然后这个树下清理一下周围这个水史莱姆，然后我们这个炉子就会有这个能量，我们可以转到我们这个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你看到这里有四个这个小炉子，我们来到这个炉子后面。这个吸收一下能量，然后再把它放回去，然后再来到另外一边，三点成一条直线，再拉过来，来拿这宝箱，拿这宝箱之后，我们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往前方悬崖边这里走过来，然后随便跳起来，可以看前面就有个这个镇守宝箱，来清理一下这里的盗宝团呢。清理完之后拿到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右边东方向，再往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下方看，可以看下方有丘球员营地，来清理一下，这里是一个这个镇守的这个元素方碑。清理完之后来这个丘球员房子里面点亮这个火元素方碑，点完之后我们站在门口这里，我们转到我们小地图的右边，就是我们东方向这里往前走，点来河流这里，这是我们这个宝箱的位置。我们现在是点亮两个火元素方贝了，我们站在宝箱这里转到我们小地图右边东方向，这个小山坡上面这里有一个，然后我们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右下方东南方向，这里有个大石块，来把这个大石块打破，这里是最后一个这个火元素方贝了，来点亮一下。我们跟着宝箱指引过来拿到宝箱，拿到宝箱之后我们再打开地图，我们来到这个左上方啊，柠檬山左上方这个传送点，来到这里之后啊，转到我们小地图的右上方东北方向抬头，你看到这个水珠拉过来之后，视野往左手边转到我们北方向，往山上这个房子这里走过来。我们先来到这个房子的底部啊，我们直接飞是飞不到这个房顶的。我们来到这个房子底部，在这个房子的这个左下方西南方向，这有个宝箱是可以直接开启的。开启之后我们回头在我们身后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然后前面这个山顶有这个水珠，我们这里拉过去，然后视角往右手边转再拉，然后这里我们先往这个山顶飞啊，就是我们东方向这个山顶，我们飞到这个山顶，这里有一个这个现实挑战，来个这里开启一下，这里跟它共鸣之后，它是从左到右一个这个微笑的表情啊，我们最左边放一个稍微比较矮的，然后这个中间这里放一个稍微比较高一点，然后最右边也是放一个稍微比较矮一点的，这样就放了三个，我们这样拉过去依次把它捡到就好了。这个大家反复多操作几次，没有捡完就来拿宝箱。拿到宝箱，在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这里跳起来，我顺着线，我们斜线方往飞回这个房顶这里，看到我们这房顶是有这个苍灵里的，我们现在够距离的，我们再飞回去捡一下。捡到这个苍灵里之后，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上方，就是我们西北方向，跳起来往我们下方这个海边这里看啊，这里我们往下方看，你开些元素血，然后慢慢往下面落，这里可以看到下面这有三个风史莱姆，它这条路这里是有一个宝箱的，靠近会出这个史莱姆的，我们来清理一下。这里清理完周围的盐和风史莱姆之后拿到宝箱，且在我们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方前面这个石碑这里，这有一个这个苍灵里，来捡起来，然后阅读一下这个古老的石碑，
在这阅读完之后啊，在我们北方向小地图上面走到这个山上，在这里有个黄点，在这里投喂这个生肉啊，随便投喂一点生肉。这里投喂生肉之后，我们来到这个老乌龟头上。这里我们跟他对话，抚摸一下他。这里稍等一会儿，他会带我们去拿到一个这个华丽宝箱啊。这里出现华丽宝箱之后，我们先不要着急，我们先往我们小地图左上方西北方向这个小岛，这里有一个这个船，我们来到这个船这里先。这个船这里是有一个这个挖掘宝箱的，我们来先把这个挖掘宝箱拿到，然后再跟着宝箱指引过去拿这个华丽宝箱。这中间还有这个木匣子可以捡一下。来拿这华丽宝箱，拿这华丽宝箱，我们再打开地图，我们再回到这个柠檬山左上方这个传送点。来到这里，这是我们直接笔直往前飞，不用转方向啊，直接往这个方向飞，飞起来往我们斜斜方，可以看斜斜方这个岸边啊，这悬崖边这里有个这个小亭子，这个小亭子的下方这里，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这里下面是有这个木匣子的。我们来落下来，来到这个木匣子这里，这里其中一个是有这个波纹的，我们来这个波纹这里调查一下。调查完，这里就会出现这个锦鲤啊，这个锦鲤的这个变成这个锦鲤飞上天上去，可以捡一下木匣子。你飞上来，这里就有一个宝箱啊，来拿宝箱，拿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下方西南方向，我们来到这个水车这里啊，这个齿轮这，我们这样直接跳是跳不过去的，这里会有这个水流把我们阻挡着，我们可以在这垫一下，走高一点，往我们这个南方向这里跳起来，在这个齿轮的右边这个护栏这，这里有一个这个宝箱，我们来捡到这宝箱，捡到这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下面南方向。往斜下方这里有几棵树啊，前面这里有两棵树的，这个小岛这里有两棵树，往这两棵树这边飞过去，这里是有一个这个限时挑战，它是走很远的，我们先过来捡一下，这边的宝箱比较零散的、啊。往这里拉过来，这旁边有个小石堆可以捡一下，然后这里旁边这里这里我们在这里进香，然后身后这里就可以变成这个锦鲤，跟着它往前飞。这里还有一个限时条，但是不顺路啊，因为我们这个和它是不一样的路径的，这个我们之后再单独来。这里来到这个平台，这里在我们南方向，我们再拉到对面啊，再往前面再拉，然后跳起来，看到我们小地图右下方东南方向，这里再拉过来，啊，继续往前面拉，然后再跳起来，就有一个平台，再变成锦鲤。来拿这个华丽宝箱，得在华丽宝箱后面这里直接往下面看，下面这里就有一个这个宝箱，
我们先来到这个宝箱这里。来到这个宝箱这里之后啊，转到我们小地图上面北方向，可以看这里元素威力，捡起来，然后前面因为出现两个，再捡起来。然后视野往左手边转一点，可能在这里有三个。捡到这三个，在我们这个西方向这里就出现三个这个风史莱姆，我们把这三个风史莱姆全部打一下。它会绕着这个石头在这里转的，有个没有打中的话，稍等一下。打完风史莱姆，我们这个石头这里就会有这个元素威力又出现了。你再捡一下，你捡完上面的，在我们左手边往左手边转，它会绕回我们这个宝箱这里了。不行不行，来打开这个宝箱。打开这个宝箱之后，我们再转到我们小地图这个右上方东北方向，可以看到对面这个小岛这里也有一个这个宝箱，我们可以稍微爬高一点，这样跳过去就不用游泳了。我们这里路过的第一个罐子啊，就贴着墙的第一个罐子，这里打一下是一个这个石雕像，捡起来，然后再继续往这个东方向这个树下这里，这里走上来，来到宝箱这里，然后回头，在我们这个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这个罐子打破，然后把我们石雕像放上去，这里就有个宝箱，来拿到宝箱，拿到这宝箱，我们再打开地图，我们来到这个仪容部右下方这个传送点，来到这里之后，我们先回头转到我们小地图右上方东北方向，可以看这里有一个这个宝箱，捡到宝箱之后，我们回头转到我们这个小地图的右下方啊东南方向，穿过这扇门，然后继续往前面这个像商铺一样这里走进来，然后从前面这里上楼梯，然后从右手边这里一直往上走，穿过这个士兵，继续往前，来到这个瞭望台这里，就有个女的站在这里的这个立心，我们在这里换出我们的眼主，在这里垫一下，在她旁边这里放个石头，若我们爬上这个石头，然后往我们这个西方向，再爬到这个围墙这，这里你不要卡着围墙再往上跳啊，就是快到围墙这里，你就直接这样往上跳，这样就不会被卡住了。来到这里之后，我们再往我们北方向，这里往上面这里，从这个弧形的这个坡这里，这里往上面走上一点，再往上面走的稍微高一点，我们可以在这里垫一下，哼，然后爬到这个石头上面，然后转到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抬头，你看上面这里有一个这个水珠，我们跳过去就可以拉上来了，拉上来在我们脚下这里，就在我们正下方啊，我们这个水珠这个脚下这个天天花这里，这里是有一个挖掘宝箱的，我们这样来就免去了爬山的步骤啊。来到这里，我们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得跳起来，可以看下面这里有个走廊啊，这里有个走廊，这个有灯笼的，那这个走廊尽头这里有个宝箱，我们先拿到宝箱，拿宝箱我们先往我们这个西南方向小地图左下方走啊，这里比较乱啊，我们从这个比较明显的路这里往前走，然后右转从这个士兵这里上楼梯，得进门之后往左手边转90度，在我们这个西南方向这个院子里面小地图左下方这个箱子上面有个普通宝箱，来捡到宝箱，捡宝箱从宝箱后面那个围墙这里往上面爬上来，爬不上来这里你就稍微垫一下，爬上来之后转到我们北方向小地图上面，我们爬到这个建筑的最高处啊，这里一直往上跳就可以了，你蛮体力的话是可以直接跳上去的。我上来这里，在这个钟这里就有一个宝箱，来拿宝箱。哦，然后这个宝箱之后啊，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右上方东北方向，从这个围栏这里跳起来，往下方看啊，可以看下方这里有三个这个稻草人。我们现在这里把这个红色的稻草人给打死，他这里有血条的。进去几土，进去这里打破这个红色的稻草人，就会出来几个这个小怪，把小怪清理一下，就会给一个这个宝箱，来清理一下周围的小怪。清理完之后，我们拿到这宝箱，接着我们打开地图，我们再来这个仪容部上面这个传送点，
然后这里转到我们小队伍右边东方向，可以看到前面这个船帆的顶部有一个这个苍蝇里，我们直接飞过去，这里飞过去还要稍微爬一下。我们爬到这个柱子的顶部，捡到这个苍蝇里，然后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这个下面南方向，可以看到对面这个船帆这里也有一个这个宝箱。来拿到这宝箱，然后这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这个左下方西南方向，从这个右边有绿色草的这个道这里往前走。我们来到这些草丛这，这里门口这里有个这个镖师这里，我们视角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这个右下方东南方向，这里有个家具宝箱，来捡到家具宝箱，接着回头再来到这个镖师这散落的彩虹，我们走进这个镖师的房间，这里左转这个院子，这里有个这个木桩是发光的，我们在这里踩一下，这个宝箱是有限时的，你要快点走过去。如果消失了，你又重新再来一遍。来拿宝箱，行，拿到这宝箱之后，我们再打开地图，再来到这个仪容部上面这个传送点。来到这里之后，转到我们小地图上面北方向，来到这个亭子这，翻过这个桌子，这里跳起来往下方看，下方这有个这个限时挑战，来开启一下。这个线条它是带我们上这个高塔的，我们跟它视角指引变成这个锦鲤，一路跟着它，然后顺着这里一路绕上来，再变成锦鲤，再继续捡。啊，这里爬楼梯，还一爬上来捡到最后两个，来拿宝箱。拿宝箱在我们身后，这里又可以变成锦鲤。我顺个线，这个锦鲤就会带我们捡到天上这个苍蝇里，来捡到这个苍蝇里，要跟着它往前飞线。这里等它停下来啊，我们转到我们这个西北方向小地图左上方，这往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我们斜下方看，连斜方机就可以有苍蝇里，自己拉一下，再往前面飞。这个海岸边这有个限时挑战，这个是射这个炸药桶的，我们来射一下，自己开启之后啊，跟着它这个黄点的指引射这个炸药桶，我们也可以一直跟着它往那边走啊，就是我们不用这个远距离射，就跟着它走过去，一路边走边射，跟着这个黄点，它是越刷越远的。来拿宝箱，拿到这宝箱之后，我们再打开地图，我们再回到这个仪容部右下方这个传送点，回来这里啊，在我们这个就是正前方这里开远处视野，你看前方这个右手边这个阁楼这里，这里有一个这个宝箱，我们从这个楼梯这里走上来，来拿到这个宝箱，宝箱。接下来我们来到这个明元山下面这个传送点。然后这里转到我们的小地图上面北方向，从悬崖边跳起来往下方看，在我们正下方这有个薄荷，来这里把这个薄荷拔起来，会有周围会有这个风史莱姆在我们周围这里转圈啊，就有两个，打完这两个又会出来三一个，这里站着不要动啊，走远的话它会又重新刷的，把这五个这个风史莱姆全部打掉，有个宝箱，也再转到我们小地图这个右下方东南方向，往这个树下这里走过来，这有三个甜甜花拔起来，清理一下周围这个小怪啊，这里清理完是没宝箱的，先转到我们小地图右上方东北方向，这里有一个这个山洞，我们先挖一下这个山洞，得再挖一下，然后再挖，然后再挖一下，再挖，这炸弹之后再挖就有一个这个宝箱了，来拿宝箱，然后这宝箱在我们小地图上面北方向抬头，可以看到这个帐篷这里有个宝箱，这个宝箱就刚才我们这个打甜甜花子啊，我们打掉甜甜花这里过来找这个玄机对话，他就会把他旁边那个宝箱打开给我们，我们拿到他旁边这个宝箱，接着转到我们小巨有左边西方向，往这个山上的这个树这里走过来，是不在山上这个树周围有六个这个风史莱姆在这转圈，
我们把这封神 M 全部打破，就可以解开旁边这个家具宝箱。来拿宝箱，然后这宝箱在我们这个北方向小地图上面啊，这里就出现一个这个水珠，我们飞过去拉过来，是要往右边转，先飞到这个东北方向那个房顶，这里有个这个苍灵里，也再走到我们这个下方啊，下方这个给站立的这个地方，这个瞭望台这有个宝箱，然后这宝箱在我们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吊起来，在前面这个元素方碑这，这里我们把这个元素方碑点亮一下。哦，点亮之后啊，它就给我们提示一个视角，这里有个风场，我们飞起来把这元素威力减到，解在我们正前方就北方向，这往前面踢，一路踢过去，然后左右两边有个风场，我们可以先走左边的，点到这六个，然后再去右边这里，这里还有个加速带，这里有三个，来右边这里捡到这六个，然后继续往我们这个北方向，往这个山顶，它是去我们这个传送点这边的，来到山顶这里捡到最后这七个，来拿宝箱，没开传送点的记得开一下，先记得接着再转到我们小地图上面北方向，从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斜下方看了，看一下斜下方这里有一棵这个枯树干了，这里慢慢往下落就可以看到下面这里是有这个矿的，都是水晶矿在这边，我们来到这个水晶矿这里，这个水晶矿清理一下周围这个啾啾人，我来清理一下，清理完周围的啾啾人之后啊，在这个水晶矿上面这个仙灵就可以触碰一下，跟着这个仙灵回家，来再把它送回去，然后在我们这个北方向小地图上面地拉过来，这里和这个鸟共鸣之后，在我们前方这个树顶啊地放一个这个水珠，再拉过来，这里有个这个仙灵，触碰一下它，它会飞到这个半空中，我们再触碰一下它，在我们这个东方向这里小地图右边，它在这个半空中这里再触碰一下它，然后往我们这个小地图的右上方东北方向这个树下这里也有一个仙灵，来这里触碰一下这个仙灵，这个仙灵碰一下它，它会钻到这个地上啊，这里有三个这个洞，然后钻下去，我们把三个这个洞都调查一下，然后跟着这个仙灵往前走，它就会出来。我们把它送回去，就可以解开这个珍贵宝箱。我来拿宝箱，然后再把它面前就会出现一个这个锦鲤，激活，它会自动带我们飞到天上。等到带我们飞到天上这个平台这里，然后在我们面前啊，就是我们的南方向这里又有两个这个平台，它这里周围是有这个风石莱姆的，把这两个风石莱姆全部打破，点面前就会再出来三个，再把这下面这三个全部打破，就有一个风场，我们跟着风场飞到对面，这里变成这个锦鲤，继续往天上飞，它这飞到天上这里又会出来几个这个平台啊，这里有一个单一的这个风神 M， 先把这个风神 M 打破，就有个风场，飞起来细来往左手边转，在这里有三个风神 M， 把这三个风神 M 全部打破，接着我们这个平台就会移动啊，在我们北方向这边，我们跟着跳过去，然后飞到这个最高的这个平台这，接着回头，在我们身后这个平台底部这里有三个这个风神 M， 把这三个风神 M 都打破，接着我们面前这里会出来两个，就三个，把这三个也打破，然后这个平台又会上升，我们继续跟着风场，然后这里再变成这个锦鲤，再继续往天上飞，得飞上啊就可以捡到这个苍灵晶，然后再拿到我们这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下方西南方向，这里往我们斜线方看，可以看斜线方这里有一个这个限时挑战啊，我们来这边开启一下，来这里踢过来开启这个限时挑战，开启之后啊，这里是有一个箭头，如果你是晚上的话看得很清楚，我们每个箭头这里都放一个这个水球，
然后我们从高到低，这样一路捡过去。来，跟着宝箱指引来拿宝箱。打到网再转到我们小地图下面南方向，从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下方，可以看到下面有个镇所宝箱，下来清理一下。清理完拿到宝箱，接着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下方西南方向，来到前面这个薄荷这，来薄荷这里，再往悬崖边这里往下方看，可以看下方这里有个这个水球，我们拉过来，然后试着往右手边转啊，在我们这个西北方向这里有个小石堆。我来这调查这个小石堆会出来这个风史莱姆，在我们周围来打破这个风史莱姆，它又会在前面这里再刷新几个，就在我们周围这里。接着我再把这个炸药桶的也打破，也在前面这个我们直接拉过去它就可以打破了，接着回来捡到这个宝箱。接下来这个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下面南方向，我们往前方远处这个山头这边跑过去，这里我们可以靠近一点就可以看到这个山头，这里有个盗宝团站在那里，我们可以看着这个山头这无必行机。无必行机来这里调查一下，这有个宝箱啊。捡下这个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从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下面看，可以看下面这有一艘这个船，在这个船的内部啊，这里就有一个这个宝箱，我们直接下落空地下来过去比较快啊。我们来到这个船的内部捡到这个宝箱，然后这个宝箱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上方西北方向，可以看远处这里有个泡泡，我们可以先来到岸上啊，直接游过去比较慢。来这里触碰一下，也在我们身后这个小山坡上面这个泡泡，就打这个就可以了。这里有个宝箱，来拿宝箱。然后这个宝箱做好，我们先回头转到我们小区下面南方向，打一下我们南方的这个泡泡，还往我们左手边这里转过来的，还往前面那个山坡这里再打一下，还在这个山上得再打一下，它就变成一个这个石头。我们来到这个山顶这里，在山顶这里我们触碰一下这个石头，然后转到我们东方向小区右边跳起来往上空，你看到这里有一个这个水珠拉过来，卸往左手边转，转到我们小地图的西北方向。上来之后转到我们这个北方向小地图上面，可以看到前方这里也有一个比较近的，在我们北方向这里直接拉过来，我再飞过去。这里飞过来之后往我们斜下方看啊，看着我们小地图北方向就往下方这个瀑布下面这里飞过来，先往前面飞一下。在这个瀑布的最右边这个脚下这里有一个这个珍贵宝箱，是可以直接开启的，我一直贴着这个边缘自己飞过来，来拿这宝箱。然后这宝箱我们打开地图，我们再传送给这个明元山上面这个传送点，拿这宝箱我们再打开地图，我们再传送给这个明元山上面这个传送点，回到这里转到我们小地图右下方东南方向，从悬崖边这里跳起来往下方看，下方这里有个解密宝箱啊，这个是点燃这个香炉的，大家在空中就可以看一下这个香炉的位置了，在这个宝箱后面这个香炉是有这个亮光的，我们要先从这个有亮光的开始，来到这条直线的这个香炉这里，三点成一条直线了，我们拉一下，然后再把我们身上这个能量传给这个东北方向这边这个香炉，再往山顶走，山顶这里还有这两个香炉，每个我们单独传一下，得拉过来又拉回去，我们这个也是一样拿过来，来拿这宝箱回天上岛，拿这宝箱之后转到我们小地图上面北方向，这里有这个水珠拉过来，是要往右手边转，在这个树的顶部啊，
这有一个这个苍灵精，我们飞到它天上，捡到这个苍灵精。捡它之后，我们转到我们小地图这个右下方东南方向，从悬崖边这里往前面飞，然后看着我们下方啊，再慢慢往下面落，然后开一下远处视野，这个半山腰处，这里有一个这个石雕在这下面。来，这里捡到这个石雕，捡到这个石雕，现在转到我们小地图左下方西南方向，再往山下走，上的贴着我们右手边的墙，会跟上的，一路往山下走，哎，我会跟上的，哎，我会跟上的，哎。来到这个树莓这里啊，在这个树莓右边这里，把我们这个石雕像放在这，这里就有三个宝箱，来拿这三个宝箱。留下宝箱，拿到宝箱之后啊，再转到我们小地图的左右边东方向，往前面这个河流这边看过去啊，原来河流这有个红色的这个限时挑战，我会跟上的，过来这边开启一下下一项工作室，就我们飞过去，就可以看到在我们下方这里有这个水珠，我们可以借一下力，这样跑得比较快，这样弹过去，来开启一下，得开启之后啊，直接往前面这里发射这个球，然后飞过去，这里我们要先下来这个船，这里触碰一下，然后再跟前面这个鸟这里共鸣，然后又往前面这里再发射过去，然后再飞过来，然后再来到这个船上，然后这个船上我们先触碰一下，先不动，先往我们这个东方向小地图右边啊，这个宝箱是我们这个做前置任务的，这个会解开的宝箱，我们顺便过来捡一下，捡完之后我们再回头，再转到我们小地图左边西方向，自己拉回来，继续往我们这个南方向小地图下面自己拉过去，得飞过来捡到我们最后一个这个标记啊，来拿宝箱，取才有风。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见。